键还是13香，质感性能拉满。这么好，给我也整一台呗，我手机卡死了。放心，我预留了好多呢，账号快40万关注了，这里回馈一下一直关注我们的朋友们。我找官方磨了很久，给大家争取了5000台全新的苹果13 Pro 和 Pro Max， 都是全新正品带发票的，拍照清晰，用着流畅，不搞虚的，优先抢的机会给你们预留好了。这么好，我先抢一个行不行？粉丝先想要的赶紧拼手速，这些是苹果13 Pro， 点击左下角链接，能点开就是有名额，颜色随机，数量有限，真实有效，绝无套路，见者都有赚。那我赶紧试试手气。没有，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没有，没有，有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没有。